哎呀，亲爱的，我还想再打一会儿。第一次打不能贪多，再打，哎，技术会变形的。一百二十个球足够了。那好吧。你要喜欢打，下周我再带你来。反正这是会员，想什么时候打就什么时候打。好啊。喝杯咖啡。我先去个洗手间。 两杯咖啡，我有团购券。你也来打球啊？不行吗？你这身行头，七浦路批发的吧？别小瞧人，我这衣服是全世界排名第二的零售品牌。 杆儿是租的，我的杆忘带了。今儿车也是借的，借我们家保姆就不行了。你一会儿可别说我用团购券啊。你们富二代也用团购券啊？能省就省，这是我们家家风。 一会儿啊，我们去看电影吧。嗯，看电影多没意思呀，我们去逛街吧。逛街啊，多没劲啊！我看中一个包包，也不贵，才2万多，你送给我当时我们认识一周的纪念，好不好？啊，是最新款，很难买到的。雷先生，赖小姐。 打扰两位两分钟可以吗？非常欢迎啊！两位今天感觉如何？很好。那我们这儿的服务呢？不错。雷先生有没有考虑办一张我们这儿的会员卡？啊？你不是他们这儿的会员吗？是啊，我可能很久没来了，是不是到期了？公司没有续费吗？ 那雷先生，麻烦您提供一下您的卡号，我查一查，如果需要的话，立马为您续上。卡号啊，我想想，07……哎呦，我忘了，我得问问我秘书。以后啊，你就把卡放我这儿，这样就不会忘了嘛。<笑>赖小姐。 其实你可以单独办一张卡，我们这儿呢针对女性贵宾特意推出了一款丽人卡，八折之后呢再八折，再打个八折，但是享受的权益和之前40万的卡是相同的。那我能享受一些什么样的权益啊？您可以尊享这儿所有的球场，还有会员设施、配套酒店，您还可以免费参加我们这儿的会员活动呢。嗯，好呀，好呀。 那我马上为您填表。嗯，办一张吧，我觉得他们这环境特别好，而且离市区又近，这样以后我就可以经常过来打。多少钱来着？有优惠的。不然，那个包我就先不要了，这样总可以了吧？雷先生是刷卡还是微信支付宝？薇薇，别打扰雷总了，雷总是我们这最老的白金卡会员。 主卡、配偶卡、子女卡全部都配齐了。哦，不好意思，雷总，那我不打扰两位了，祝两位下午愉快。没关系，谢谢啊。雷总，不好意思啊，他是新来的，不认识你。怪我，平时太低调了。 我要那个配偶卡，你可别给我子女卡啊！秘书，做事太不仔细了，真搞的嘛！刘谢。 谁也不欠谁了。